大家好，我是老莫，今天做肉丁火烧，皮儿焦香，馅儿鲜嫩，好吃又简单。接下来看做法，先准备中筋面粉200克，接着再准备常温水130克。和这个面呢要稍微软一点，只是和面的时候要注意，这个手感会有点偏黏，所以面成团之后要放在案板上，稍微撒上一点干粉，继续揉一下，直到表面不粘了，装进保鲜袋，醒面大概20分钟。面筋松弛下来，接着准备肉丁100克，配的时候尽量肥肉丁多一点，这样吃起来更鲜嫩。这直接加上盐、鸡精、五香粉调味，把这个味道搅拌均匀就可以。然后稍微来一点黄酒，不要加水，这样会有酒香味儿。然后再加上葱花，然后把葱花稍微搅拌一下，加上老抽，这个老抽的量呢不用太多，稍微有一点颜色就行。肉丁馅拌好之后，就像这样，大家要特别注意液体的东西不要太多。接下来处理面团，这个面醒好之后，面筋很放松，咱们撒上一点粉，取出面团之后，不要长时间揉面，咱们只需要简单的像这样给它搓一下，直接弄成条就可以，这样方便咱们后期擀长擀薄。然后下出剂子，大概60克一个。下好的剂子，咱们直接像这样给它按扁，然后呢撒上干粉。用擀面杖给它擀成长条形，擀好之后厚薄一样，然后直接把馅儿放在一头，中间呢记得抹一点油。放好之后，直接从一边往这边折叠。这里大家要注意，咱们两边不要让它们露出东西，然后呢把这个捏死，像这样给它盖到下面去，一定要给它捏的稍微偏薄一点，不要让底下特别厚，然后像这样压一下，生坯就成了。全部做好之后，咱们用双手像这样轻轻的给它按平就可以，不用擀。做好之后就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其实造型无所谓。做好之后稍微盖一下，放个3-5分钟。下一步醒好之后，在表面抹上蜂蜜，这个蜂蜜的量呢一定要注意，不要过多。抹蜂蜜就是为了让它上色更深。下一步开始制作，咱们这个锅呢热一下，稍微来一点油，直接放入面饼。然后盖上盖子，大概需要中火1分钟。时间到了，直接打开，快速翻面。咱们烙的时候，尽量不要让它颜色特别深，表面轻微着色就可以。然后再次盖上盖，然后再次打开，因为这一面有蜂蜜，会稍微有点老，这个没问题，只要时间够就可以。前面制作的部分到这里就算结束了，咱们接下来需要把它盛出来，放到烤盘里面，表面再稍微刷上一点蜂蜜。然后把烤箱用最高火预热个4-5分钟，烤箱热了之后放进去，这个温度不变，需要烤6分钟就可以出锅。烤好之后就像画面中这样，它变鼓了，然后表面呢有点发硬就可以了。这样肉丁火烧咱们就做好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整体就像这种状态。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里面的肉呢非常的鲜嫩，而且面皮也比较薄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尝试一下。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